它可以有效的提升咱们整屏的效率，它的误差不高于3公分，而且还能够帮助咱们的机手快速完成整屏作业，提高整屏的质量和效率。操作起来简单易学，好上手。点击施工，好，出现一个页面，然后咱们点击一下定稿，等待5秒钟。然后咱们再点击一下完成，就可以精准的找到这个参作标准，省去了测量人员。它的用途非常广泛，不仅可以做田埂、做下塘、做鱼塘、刷坡、挖微型沟，都可以有效的帮助咱们提高工作效率和质量。这么大的工程，你要几点给我干完了？Nice。下一次还有你。不管你是社会上的名流，还是行业的老大，一定要得做人，活着永远干不完。